中国我所采取方啊，亲爱的父亲，有一首云弹调，旋律极为优美，深情动人，带着少女的哀怨哭腔与真诚渴望啊，我亲爱的父亲，曲子谱起你的歌剧，没有一个泄露之处不为之动容，哪怕铁石心肠的父亲，歌词很简单啊，我亲爱的父亲，我爱那美少年，我想到罗莎港区买下一个结婚戒指，是的是的，我无论如何也要去，假如你不答应，我就到老桥上终身要与亚罗和你，我的心如此痛苦，如此悲愤啊，上帝，我宁愿死去，父亲，我恳求你，父亲，我恳求你。歌者唱出了追忆亲王的余额，不顾一切非我扑火的炽烈疯狂，生命里如果没有了爱，还有什么存在的必要？而在父亲的眼里，余额的一片痴心也许会被巧言令色的骗子骗走，或是一厢情愿的空抛，从此他的生活将灰暗无光，尽在一时的迷失。然而在那个时刻，面对余额的哀求，父亲又该怎么做？能心中的爱情只是瞬间的闪亮，作为父亲的你我，面对儿女们的爱与婚姻，是否会完全尊重他们的选择？无关肤色种族、性别、贫穷和富有，要如何回应？即便活下爱的苦子被火灼伤啊，我亲爱的父亲，仅仅这一句唱词，亲爱儿子，就让我惭愧不已，中国父亲哪里担当得起。